好，我们继续开会哦。我们请周林稳议员执行，时间45分钟。好，谢谢。好，谢谢主席。市长、市府局处首长，还有市民朋友，大家早啊！很高兴又来到这一次的市政总咨询。18号前天的那个中午，我们跟市长同时参与了总图文创共构的会馆动图。那是一个非常棒的氛围，而且其实我很喜欢这种感觉，我相信市长那一天也特别开心，真的可以在全球这么不景气的时候还有这么好的投资，而且我们真的动土了，可以让全球的人看到台湾，看到高雄，也可以让高雄再度走向国际啊。那特别所以今天呢，我在想还是第一个主题先跟大家来聊一下哈，整个经济发展，想跟大家今天来讨论的是创立的招商跟新产业。特别在这里也给市府团队一个很大的鼓励哦，在104年的招商卓越奖里面，我们获得了全台湾地方政府的第一名。我们一共招商招了260亿，260亿在104年。那这里是我们招商在经发局的简报里面看到的一个成果哦，我们在104年的第一名里面呢，这个260亿，我们来看，我们有两个大案子，一个是高雄市核发产业园区的开发，它占了221.27亿；第二个大案子就是我们前天动土的总图的共构会馆文化，这个有36.59亿，这个是我们现在的出估值。那这两个案子加起来，大家看多少钱？这两个案子加起来一共258亿，也就是说在104年我们招商的260亿里面呢，就是由这两个大案子几乎串起了全部的主轴。我们其他中小型的案子在这里是看到是什么，一个1.13亿，0.13亿，也就是1300多万的最小型最小型的这一个 BOT 案，其实这个我最有感。为什么？因为它是我讲了这么多年我们没有用的校园空间释出来做社区老人长照的照顾，这一个是在我的母校大同国小，这个小案子只有1300万，是由高一来承做，但是这样的一个案子我必须跟大家报告，它在社区里最有感，它在社区里最有感。那为什么104年我们招商了258亿，在这里要感谢一下中信金控跟台湾人寿，的确谢谢这一个公司对高雄有看到高雄的好环境，他也愿意请全力258亿的资金来，我们很感谢每一个愿意在高雄投入的每一个大型企业。好，为什么258亿的案子，他目前我们104年招，现在已经105年年底了，为什么我们还是要落入我们的人民，还是要讲经济还是不景气啊，还没有感受到它真正的那个利多啊，为什么？第一，因为案子大，第二，它全部是在今年才稍微有一点点的成果，一个是今天动土，一个是核发产业园区在今年才终于完成开始它第一期的贩售。我看市长去参加了两个大公司动土，大家都很开心说我们马上就要第三家公司了，对不对？好，我要来讲105年。为什么105年我们的案子绝大多数都流标？为什么？刚刚我讲的是104年的案子，我们现在还没有看到成果。为什么105年的案子都流标？尤其是第三个捷运凹子底站这个商业区开发案，这个是大家最受瞩目的龙华，大家觉得这是一个。我们自己都认为这是我的金鸡母，我最好条件的，为什么我就是出不去？我们的莲潭湖畔休闲旅馆的开发案也没有出去，我们的旗津沙滩度假旅游开发案也没有出去，本来有一个案子也在这里面，幸好前两天他有一家厂商投出进来了。我们的凹子底地区35用地的那个停车场的空间案，照理讲公用停车场在凹子底是很需要的，你看我们那个都案子都还只有一个人投进来、哦、不然我们今年四个案子是正在接空啊。好，为什么？
我们来看看问题出在哪里。其实105年不单单是高雄市的问题，105年是全球性的问题，不只是台湾景气不好，是全世界的景气都不好。美国自己也是因为景气乱七八糟，所以在选举上有了最大的更动。我们看欧洲更惨，欧洲还有所有的难民的问题，整个欧洲就陷入一片的恐慌跟恶性循环，更不要讲。所以台湾在地球村它本来就是很容易再受到影响，但是除了这一些全球性的问题之外，其实有一些问题也出在台湾自己的本身。不是没有钱，其实我们仍然有大把的资金在这个空中流动，但是为什么它会进入全台湾投资的观望期？第一个是正确的不确定性，但现在你已经不能讲它不确定了，因为这个月三读通过了。当所有的企业要去做它的投资，其实除非它是炒地皮，或者是要倒银行倒政府，一个永续的企业要到每一个城市进行它的企业里的重大投资，它的人事成本的考量绝对会是它未来永续经营的一部分。当一例一休吵了半年，几乎沸沸扬扬，大家都不确定在哪里的时候，所有的企业会先观望，而因为这就是他投资下去以后未来每一年的成本。好，一例一休过了，我想大家最近应该都已经吵也吵完了，但是接下来明年1月1号开始，我们要面临所有一例一休的冲击。它的冲击不只是对企业界，它的冲击也会对劳工。这个政策在前一阵子我在劳工小组的提的时候，我其实个人觉得明明它是有一个正向收益的政策，但是为什么会搞到劳团不满，会搞到资方也不满。如果大家跟我一样在这个社会的每一个城市有在消费有在观察，你会发现，比方说我前天吃饭的时候有一个老板他迟到，那迟到了以后就跟他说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对不起啊，因为刚刚应征人，那所以的大家就说哇你生意变好了应征人，其实不是的，有一半以上的老板马上说一例一休。为什么？他必须要赶快在12月底以前补足他可以轮休的人数。我就请教他公司有多少人，他说他公司有32个人。那我也请教他说，那如果以这样的中小企业的规模，32个人你要增加几个工作人员？他说如果我要轮班到合乎政府的法令，我必须补2个人我才能够达到一例一休。这个是一个简单的数字学，也就是说他的人力成本每一年要多2个员工，他必须要增加2个员工。 OK， 我最近在健身房运动，突然间发现这一个月那个行政人员业务也变多了，然后那个教练还在跟我讲说教练不懂，他说哎，我不知道我老板为什么最近找这么多人，我就跟他讲一例一休，他说哎，对你议员我真的不知道什么是一例一休，你顺便教我。我说因为你老板没有补那些人以后，他是明年1月1号他就得开罚，好，所以你的同事必须变多。那以后他说那以后我们礼拜六日不能上班，我说如果当你的老板觉得大家轮休够了，你就不可能上到礼拜六日。那 他也问我哎，那这样子我的礼拜六日的薪，我如果没有排到礼拜六日，我的薪水反而是减少的吗？于是乎昨天的新闻我看到了，昨天的新闻有访问饮料店的员工，一个店长，他说哎，我以为我的薪水会增加，哎，结果我现在如果没有排礼拜天，我的月薪就是减少的。所以我们会有冲击，但是你要看老板也有冲击，员工也有冲击，这个政策就交给明年跟未来来看吧。因为我们在这个政策的正反面，我们的论述都已经太多了，两边都不讨好。那但是对企业来讲，当我没有办法评估我未来在这部分的成本的时候，第一我会先暂缓我的投资，第二个政策的不可预测性，我就举地价税的例子。地价税去年我们大家也都在新政府上任以后，其实企业界都知道会涨会涨会涨，大家都心里有数会涨会涨，再加上整个媒体的氛围，我们要打房，我们要讨厌有地的人，大家都觉得会涨会涨，结果涨了，我也就不要赘述了。刚刚我们总召张胜富也调过了，我当初就讲地价税不是打房，不是只有建商，它的影响是全面性的。好，我在这里举例台旅 MLD， 对不对？他当初是我们的现在的金管会理主委，
当初听说也是他跟这个老板很鼓励他，我高雄提供你多好的环境，于是这个年轻人我觉得他也很有嘎子，在台旅看一看，他投资了17亿，我印象中是这种数字，他一年给我们的租金是3200多万，结果今年的地下税涨，他不偏不倚，台旅这块地是全高雄市的地价比例涨最高的。当他明年再跟我们续约的时候，是明年吗？他必须多缴将近1700万的地价税，也就是说，他投资了这么多，而且他是在什么时候进来的？几年前他是在景气很好的时候进来的。所以当景气很好的时候，市政府就占优势了，我可以给你很多我要的条件，商场谈判就是这样，你景气好，你要用我市政府的东西，我的条件我就比你优越。谁知道到了第三年景气变不好，谁知道他对高雄这么看好，他投资了，他明年开始一年要增加170万的税收， MLD 我们都去过，其实如果以民间的消费行为来讲，我们用白话文讲，它就叫假日店。1到5它是没什么人的，它就是6日人很多。所以你可以设想，在这样的状况下，他如果要面临明年要多增加1700万，他哪里再赚1700万来给你？再加上一例一休，刚刚我讲的，他所有的员工要绝大多数集中在6日上班。你觉得未来他的经营你会不会替他苦恼？我会啊，我对任何人很热情支持我们的人，当他受到伤害的时候，我都会替他苦恼，而且政府要设法替他解决。但是以 BOT 合约的精神，他算是在景气好的时候进来，遇到景气差，遇到政府不确定的因素，他调涨了70%的成本，他能跟我们解约跟我们索赔吗？很抱歉，这是不行的，对不对？我们就是赢家嘛。那所以看到这样的例子，你说为什么今年我们的 BOT 出不去？它也是企业收手在观望的原因之一嘛。我也在这里提核发，我顺便在这里提，除了台旅这个案例，核发现在尽管是很顺利，但是核发在几年前登记要购买，景气好的时候是额满的。为什么现在开始了只剩下3家要动土？也是景气跟不确定性，中间还有一个5年条款，对不对？当初我们还设定一个5年条款，你用合法产地点，你所有的借，你5年内你不可以买卖你的土地，你的土地只能卖回来给我市政府。哪有说我是用钱跟你买土地的？然后时间到了，我只有一个选择，就是你，我不能进行自由市场的买卖。这所以其他还没有损失的就跑了，还没有被你这个禁窟咒设定的人就跑了，我们其实跑了2个大咖，对不对，局长？这个待会我再跟你讨论。来，还有一个，这是我自己编的，我为了科批编的，叫政策的反叛性。当所有的投资者看到一个政府，一个新上任的市长，他可以完全否定过去在中华民国法律保护下签的合约，只为了他是对前任的政府的不信任跟不满，他可以完全让一个这么大的民间投资的开发案完全停摆，然后打着弊案的名号，一点都不理性的往前走。这是一个最有名的双书教材，但也感谢他这样做。其实就是2年前科批开始这样做，全台湾才会有大把的金控金流往中南部移动。我们得到中信金那2个案子也是因为这样来的，因为没有人敢在台北市投资，因为政府讲的都不算数，因为那个市长本身比较叛逆，那谁跟你投资？所以政策的反复性，现在大家看，如果每4年一个选举，所有的政府选出来都不算，那我们去哪里招商？最后我要讲的一个原因，招商的紧箍咒，
其实就我刚刚讲，我刚刚举的是台旅跟合发的案例，他们都是在景气很好的时候投进来。我在这里举一个案子，我们高雄的巨蛋，前一个礼拜我实在我非常的不高兴，我们为什么还在这里开巨蛋的说明会？反对党的民意代表还要求在这里开巨蛋的说明会。我要在这里讲，巨蛋它刚好就是在我们市大运，我们市运要盖的时候，景气最不好的时候，市政府是真的是求爷爷告奶奶，真的是跟全台湾的厂商真的拜托来盖，没有一个人要盖。在那样的环境氛围下，于是我们必须要跟来投资的厂商做让利。你要让厂商来投资，你就是必须让他不亏钱，这是最基本的原则嘛，对不对？好了，在那个时候，巨蛋这个案子，我个人其实是称它为史上台湾最成功的 BOT 案。为什么？它不是只有把巨蛋盖起来，当初因为在这样的环境下，我们让它有一个购物中心，我们是希望它用购物中心的利润去平衡这一颗蛋要亏损30年的投资，我们是用这样的心态来做这个案子。结果景气是起来了，这一个蛋它不只是来影响高雄市，它不是，它完完全全颠覆大高雄的版图。因为这一个蛋才让北高雄只有南高雄走到北高雄，因为这个蛋才让整个左南三民大发展，因为这个蛋让北区的经济繁荣起来，也因为这个蛋多了5000个工作机会。这才是政府要的 BOT 案，这才是。但是啊，这个蛋啊，在过去马英九执政的时代被抄了8年，特征组减掉抄家式的对所有的厂商跟市政府的团队曾经承办的任何一个局处，用抄家式的方式硬是要把它查出是弊案。为什么？因为它成功了等于图利，这就是我们招商的紧箍咒。翻了8年终于结案了，因为一切合法，只是因为他做得太好。他对公务体系有没有影响？当然有，当然有。你知道这个案子抄下来啊，我们现在基层的公务人员也有一个氛围，民众所有对市政府的案子，如果我完全合法来申请，你知道这些可爱的公务人员他们会干嘛吗？他们会看的案子以后，他们觉得说一切都合法，但是我不能一次就批给你啊，他还要去问他的学长，那个承办要问一下科组长，组长要问一下科长，他要问说，哎，他这样可以过哎，可是第一次哎，学长要不帮我找看看有什么方式打回去叫他再来第二次，因为一次过等于图利嘛。就会变成这样的氛围。怎么做事情？企业界要不要跟你们投资？企业界要不要跟你们投资？好，所以我接下来要举这个例子。市议会这个我就不再讲了哈，6年了，大家都知道我心目中最大的期待就是他可以赶快招商出去。市政府经历了很多的局处，经历了很多的方式，现在我们出了一个，我不知道这案子从哪里来的，我取得了我们现在预计的招商条件。高雄市议会目前打算要出去的招商条件，这是他的土地权，这是他土地所有，这是他目前的状况，有一个大楼，有一个议事厅，有一个员工餐厅。我们现在招商的条件是这样，首先你必须权利金1.44亿，第二你每一年的房租，我们现在是预计一年租金要2.7亿，这不是一年啊，20年的特许时间你的租金是2.7亿。好，这是现在仅看的土地跟房租我们要跟人家收的。
来，我们用简单的数学好了。我不知道我们这些局处首长们，你们有没有来自生意人的家庭？有没有或者父母亲是开过店、做过生意的，会计算成本的？这一个案子，我跟都发局的李一德局长我聊过，我还不是内行的，我跟他说这个市议会放了这么多年，他眼看着第一年人家说3000万可以做好，第二年5000万可以做好，到现在那一天把整体的东西看完了，我还跟他说，局长你觉得市议会如果现在委办出去，他5000万能不能做好？他那个表情，哼，不可能啦。你看实则局 副市长也摇头，他如果要按照我们现状修护再做到他要好的一个环境，他必须花2亿，包括装潢。第二，我们都姑且他用最低的状，假设他做好了，他只能提供50个工作机会，他每一年的人力成本就要，我们假设主管跟基层员工的薪资做总平均，用最低来算3万块，他每一个月要花150万的人力成本。水电费我怎么估的？财政局哀哀叫断水断电，为什么？因为现在是财政局管嘛，我们没用了嘛，基本费一个月20几万，所以我们负担不了，我们断水断电。那所以你觉得他如果将来要经营，他不要再加个10万，他的一个月水电费要不要30万？保守估计嘛。好了，这些零零总总，再加上摊提，我刚刚讲的投资2亿的摊提，我不要用20，你用20年去算，再除以12个月，一个月要80几万。也就是说，如果我有这个企业，我拿6亿来投资你，高雄市议会这一个地段不错的投资开发案，我必须先准备6亿，或者我2亿，另外4亿银行贷款。我每一个月不吃不喝打开门，我就是要将近450万。这是不吃不喝，我的营业额一定要将近450万，然后做20年150万。你觉得啊，我说真的，如果那个就李局长、李一德局长好了，如果你爸有一天中乐透说有6亿给你要投资，你会拿来做这种投资吗？会不会？这种条件交给你，你会不会？你只要跟我点头或摇头就好。不会嘛？我真的不是在苛责，我是希望从今天开始，我是用让利招商的方式来面对我们未来的困境。所以你这个案子你还要出吗？你出了一样嘛，就跟今年流标的 BOT 都一样嘛，不会有人来呀，对不对？不会有人来呀。那我刚刚有提的这种1亿、2亿、3亿、5亿的中小型的 BOT 案，这个是最快速、最直接、社区最有感的，而且它能在最短的时间里面去让市民感受到的。如果再不换角度来看，政府很穷啊。我每一次我在财政小组的时候，我知道每一年编预算，市长也痛苦，全部的局处都痛苦，我们省预算也很痛苦啊，因为政府真的很穷啊。然后每一个人开门都要福利，都要补助啊。可是如果你不改变你的让利习惯，你在未来这么险峻的，我们现在只能靠民间的资金来投资啊。那你不开出一些让利的好条件，我们永远用那样的紧箍咒包着自己，谁会来？谁会来？副市长，史哲副市长，你现在是招商的总督导吗？你可以简单跟我回应一下吗？来，市长答问。好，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持续的关心啊。我想首先跟周议员报告，在上一次在这个大会，你特别垂询有关于就市议会的进度，你特别关心就是我们在内政部都委会啊。在审查的时候跟这个国产署之间还有一些问题，那没关系，我现在讲的不是进度，我们李局长很
都发局很努力，那在这个月初我们基本上部都委会这边已经通过。我说的是重点是在招商的条件。对，那因为招商的钱一定要完成的就是分区使用的变更，所以它基本上这个变更为商业区已经完成，所以这个表示说其实我们过去所讲的招商计划在这个变更完成之后才算是真正的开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跟议员报告，我想每一个招商案它的情况不是完全一致类似，我同意，那也要跟市场要对接，产业园区有产业园区的开发，那这个像这个市土它有市土的 BOT， 那有些是设定地上权，那像台旅它是一个租任案，那我想这个每个状况都不一样。那我特别同意这个周议员特别讲的，就是有关于旧市议会可能在政府在处理上要比较让权让利一些，其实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这个招商案它是有条件的，所以有条件就是说我们基本上是希望旧市议会这个建筑还要继续维持。副市长，对，我今天不是在讲旧议会，我只是举例，也许我今天举了别的例子你回答我就不是这一段了。我当然知道所有的案子都不一样，我今天的重点我为什么会举例它，是因为当我看到这样的条件以后，我觉得它刚好是我可以用来举例，但是我的用意是要让你们在每一个未来我们要做的开发案里面往让利的方向走，是往让利的方向走。我想这个每一个状况不一样，那我也同意周议员的方向，同时我觉得整个在试算上，我想可能周议员拿到的应该是一个试算当中的其中一个方案而已，他必须要经过谨慎的试算，我想我们替市民把关好财产的最高效益也是我们的责任，那怎么样跟市场对接，那我觉得这个都是重点。那最重要就是每个案子不一样，每个时期也不一样，那不要把不一样的时空环境背景大家拿来比较，我想这样子事实上大家都没办法做事，那也混淆了社会的视听。好，很好，谢谢。刚刚那个张议员有讲到那个南向政策，讲到小港机场，这两个案子我简单的再提一次，这个我在金发局小组的时候我有跟金发局局长聊过，我有跟他讲过几个概念，每一个政策都是一个新的产业的发生，为什么第二个航太人员的训练，其实就是因为在上个会期我们提到的小港机场要大量的希望能够大量的使用。那我也很谢谢许立明副市长，其实跟局长我们也有观光局局长，我们都有跟中央的交通部，我们有在小港机场开过一次正式的座谈会，尽管 当天没有什么样的结论，但是呢其实是不是把飞机从高雄小港机场飞出去，我觉得刚刚曾局长讲的什么租金降低啊什么，我觉得那些都是中央的借口，他就是做跟不做而已。我今天我的政策要派多少飞机下来，我要从 哪些飞机从南部从小港走，我小港要有几个班次，我桃园几个班次，那不可讳言整个交通部还是中央看天下。真正的不从高雄飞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长荣跟航空华航航空公司的高层都有跟我们讲过，不是你高雄小港机场条件的问题，不是任何的问题，就是当我们的飞机从高雄飞的时候，我们需要一笔大量的新的投资，叫做机车飞机维修。为什么小港机场现在在机车维修只几乎是养了一批简单的机械维修师，但是如果我们在高雄要把大型的飞机放在高雄飞747级以上 A350， 我们必须要重新在高雄有一组非常精密的高科技的飞机的修理技师，这一批人的人数不下于两三百人。747你要知道在国际上修理飞机，你要能求747你要考到一张执照，你要能求 A380 你要考到一张执照，维修的机械师是非常非常值钱非常难培养的。这就是为什么我前阵子我去了一趟日本，选高雄飞日本客满，我选择从桃园飞日本，但是回来的时候有飞机，所以我回来搭。其实我每一次搭那个直航回高雄，我想你们跟我都有一样的经验，那个飞机上不是你认识他，他就是他认识你嘛，对不对？他一定会马上说，哎呦许副市长我看到你，我跟你顺便投讲一下啦，我们高雄不能老是飞机这么少啦，对不对？
第二，我们高雄二等公民呢，我们为什么都用比较贵的机票，然后都坐小飞机？商务舱才八个，还小的，对不对？台北都飞747，还可以躺着。所以我其实那次来说，政策会产生一个新的产业链。高雄有很好的机会去培养这一些技师，其实很多的维修技师是可以靠空军的那个航太训练训练营训练出来的。我们很多的技师，很多的机械维修师都是空军毕业的，我们那里有最好的训练产业。第二个，金属中心的转型，我也再简单的讲一下，金银铜铁锡，金属公司就放在我们高雄市。捷运的螺丝，我那天啊，捷运的一颗每一颗螺丝都来自于大高雄的冈山。捷运的每一颗螺丝从大高雄上冈山出来的品质，都达到全世界最好的水准。一颗的成本多少？一颗的成本5块钱。但是我们的捷运为了安全性，在过去的发包国际的厂商，你知道我们现在一颗螺丝维修费是多少吗？螺丝是消耗品，每一年都要换。一颗螺丝5000块台币，5000块台币，但是从冈山出去的成本是5块钱，这中间的4995块来自于要干嘛？为什么？第一个认证，我们的捷运所有的耗材在当年签约的时候，每一个车体每一个环节都是国际认证，包括我们的螺丝要经过欧盟的什么什么什么认证，要经过美国的什么什么什么认证，一定要符合那样的国际认证标准，你才能够在国际绕一圈再回来变成我们的耗材。 OK， 那为什么我们不自己做认证？为什么我们不能请全力这样的资金，你不如拿来工研院也好，金属中心也好，为什么我台湾不能做一个国际级的认证房？我不能做一个国际级的认证在台湾？为什么不能辅导？如果他做起来，他还可以做亚洲的认证。如果我们今天有远见的话，我做起来，我还可以帮南新南向政策，我还可以帮东南亚认证呢。我为什么我们要放着五块钱的东西变5000块？我都开玩笑说，那是不是国际保护费？不需要吧。好，来最后，那一天在果菜市场，在果菜市场的质询上啊，我们那个副市长 ending 的时候，他就讲了一句说：“哈，一个案子，一个对人民有利的案子，100%合理吗？”要100%的人同意才合理吗？我举三个例子，市政府充斥了对人民要求100%的事情，都造成人民的困扰。我举一个经济的例子，我举一个交通的例子，我再举一个生活上便利的例子。我们高雄市的摊贩临时集中市场申请，3年前经发局很认真的，为了摊贩夜市文化是属于台湾庶民文化的一部分，这是不容否认的。但是我们所有的摊贩讲白了就是违法。我还曾经接受过一个香港人的陈情，他在新觉江逛街的时候，警察来取缔，摊贩跑路，然后就把他撞倒了，他受伤住院。于是乎他就跟我说，你们的观光手册都叫我们香港人要来逛新觉江，怎么新觉江是违法的啊？他不知道。我们曾经很努力的要希望我们每一个辛苦的摊贩，他们能够得到市府自治条例的保障。3年前我们设定了一个落日条款，5年内只要你跟市政府提出申请，你都可以，我们就往你可以合法的目标迈进。但是为什么到现在一个都没有过？它中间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来自于，当你不管是你这个组织管理的有多好，你的生意有多好，你必须经过你这一条路后面的住家或店家100%的同意，100%合理吗？我们最近那个检举达人对社会不满的比例好像也越来越高。
我们就看到很多的那个一个人讨厌夜市的人，他去挑战全世界。我昨天还看到新闻，有一个太太，她买到市场里面去，结果她买在市场里面的公寓的二楼，她住进去以后，她开始检举下面，她嫌下面市场臭，所以她想赶走整个市场。好，我们姑且不论顺序，我们的原因就是因为新北市市长，新北市送了一个60%的同意书进新北市议会，也就是说，当你是一个已经历史认证40年、30年以上的夜市，也得到市民的认可，你做好了管理，你只要取得你的周边60%的同意，你就可以成为合法的夜市。我相信你们这几年应该也被那个一个不同意的案子也搞得大家都头痛。那所以我希望金发局，我们还有2年的落日条款，我希望可以分两个方向前进。第一，如果是每天的夜市，每天的夜市对周边的环境影响会比较大，因为它是天天的，我还是希望它从100%大概稍微降一点。第二，如果是一天性的夜市，大高雄非常非常多的一天的夜市，有时候礼拜一在什么路，礼拜二在什么路，礼拜三中在凤山，这种一天的夜市，它对民众影响，对那个住家影响的那个程度，不是24小时，也不是天天，不是那么大。我希望我们在自治条例上能够再更放宽，60%或70%的取得的同意，就能够让他们可以。要不然，我们整整5年，我们绝对同意不了一个夜市，我们真的帮助不了这一些人。他们每天都要跑警察，只要有一个人他看不爽，只要有一个人自以为他是高尚的，他看不爽夜市，这些人就每天要打带跑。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的交通局除了在主要的大干道的交通号志设计是依据我们的自己的计划，我们所有的次要干道现在的原则要做红绿灯，通通要4个角落100%同意。今年呢，我的选区来了一条路，那一条路啊，刚好整个延伸都是次要道路，那次要道路延伸的非常长，刚好都没有红绿灯，于是它成为那个年轻人骑的最爱。它跟中正路是平行的，你只要不走中正路，你过来走这一条路，中正路你停3个红灯，它可以6个红灯畅行无阻，于是大家都加速。这四个角落的店家有一间是豆浆店，一年在这个路口相撞喷4个进来流血，喷4个，于是一直跟交通局说可不可以设红绿灯。为什么？交通局就说没办法，因为对面那个角落的不同意，就是你们3个角落都要设同意，就是那一个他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是不爽不同意。那他不爽不同意，后来我们去了解，那屋主还不住在那里，那因为是我在我的选区，我还可以找到人去问他为什么不同意。他没有住在那里哦，他说因为红绿灯的灯到了晚上会照进我家2楼的窗帘，所以他不同意。那于是乎整年了，我们就是不能设一个红绿灯，于是就喷了4个骑士进来，都是重伤。100%同意，合理吗？旧公寓加装电梯一样，100%同意，永远那个1楼的都不签。有一个民众拿来跟我说，他要拿去申请，1楼的死不签，他干嘛签？他不签不是因为你都跟他讲你不用出钱，你只要签同意，那个电梯可以从1楼上去就好。你们会吵到我啊！我们的公单位居然回答申请的说，不然委屈一点，我们这电梯从2楼开始坐，也就是说你1楼到2楼还是爬楼梯，然后从2楼的外面开始坐电梯，100%合理吗？我也是举例，我希望我所有的举例都会对其他的局处我没有举到的案子是你是有感的，我不希望说我举例你就认为我是在做这个案子的选民服务。100%合理吗？但是我们永远都在这样做事情，民众什么感受？
好，最后这个我也继续把它讲完。我那天在讲生日公园的时候，许立明市长说：“吼、哦，你有回啊？呢，你要讲十几年前的代志，这嘛是我十几年前讲的。你看那照片十几年前拍的，还没什么变哦。好，那个中央公园的捷运站的下面，我到现在还是认为，我们重启 BOT。”我还是希望它的下面可以有800个以上的停车位，这个是整个周边商圈它自我接驳很重要的一部分，也可以让这一些商圈，事实上这几年我们的商圈社区型的商圈它都慢慢的是在，你不能讲它落寞，就是没有朝气了，就是人都往北高雄去了，没有朝气了。你看这整个美丽岛大道的沿线，你看我们讲了这么多年，前几天那个民政局还办了一个那个彩街那个 cos 那个 cosplay 的活动，评价也非常好，好多人去参加，都很开心的传照片给我。商圈是要不断的维持建立，而且要新东西给他的，这个部分就等一下也请曾局长。我知道这几年大家都有用心，像那一天那个新爵江的活动，之前那个刘世芳副市长在的时候，他也都有提到，其实这里每一个整条美丽岛大道的每一个切断性的，不管是三多到四维，四维到五福，五福到民生，它都有不同的风格样貌是可以呈现的。那它也需要人家来的各种要件，这周边没有停车空间，它绝对是一个大伤害。所以在这周边的停车的问题，在这周边的经营的问题，我真的是希望等一下那个曾局长，你就花时间回答我一下，回答我一下这个部分。那我还有三分钟后，我先简单讲一下下一个这个部分。在我在社政小组的时候，我没有跟那个社会局局长讨论到的，但是我有在卫环小组的时候有跟我们的黄局长讨论哦。长照 2.0 很大家都重视。长照 2.0 呢，我就不再赘述，但是它有两个很重要的要件，第一钱不够，第二人不够。钱不够我们也只能眼巴巴的每一次都回答每一个人说我们跟中央要，跟中央要，跟中央要。人力不够这个问题，第一当然跟经费有关，第二再多的钱，我想如果要投入真正 2.0 或未来长照的人力是绝对不足的。所以我有跟卫生局局长讲，我也在这里跟社会局长讲，我们是不是可以往跟日本一样，志工服务换取未来被照顾时数的概念，可不可以从高雄市眼里看看先做？你在日本你会看到很多健康的70岁的老人照顾80岁，健康的80岁老人照顾90岁。好，那政府没有这么多的钱可以大量的去投入，但是我们在所有的医疗院所，我们都会看到很多退休的志工，或者是很多已经小孩长大了，他们喜欢在医院当志工帮助别人。我希望未来我们可以，当我们的钱就是不够，真的把所有的看护者照顾足，我们可以演你健康的我，60岁的我，如果我退休，我加入你的长照志工的照顾行列，我可能可以做10年。我这10年你给我一些点数，我这10年给我点数累积，但是我70岁以后换我要被照顾，我不用付钱，是这些人回来照顾我，是下一代的人回来照顾我。好，这个志工点数的部分我希望你也研拟一下。好，那我回来上一个，因为这东西我觉得我一定要听金发局的局长讲出一个答案来。这个整个美丽岛沿线商圈的问题，来请局长。局长请到。谢谢主席，谢谢周议员。那我把跟金发局有关的问题一并做回答，好，包括就是说，我们的那个藤机场设置是不是要100%同意？还有美丽岛大道，其实我们，我们从今年度开始都已经跟在地的店家，其实做了很多讨论，我们怎么活化它，开了几次会。核心问题是停车，确实是停车了哈。那我先回答第一个部分，就是有关于同意的比例的问题，自治条例可以做讨论。那这个不是不能讨论，但新北送了一个60%，那
他是不是最适比例，因为其实在他们议会里面有一些争议啦，就是说还没有100%通过，但是他市政府的态度是 60%。 OK， 那这是我觉得我们可以针对这个做讨论，而且可能要做更细致的一些规划，因为他如果有的直接摆在他的住家的前面，他的出入动线受到影响，他个别可不可以排除等等的，我觉得这个我们来处理。但是我们现在状况是在一个街廓里面要100%同意这件事情，定的有比较严，这是第一。但是当时定的比较严有一个背景，就是很多摊商是你给了他一个暂时被排除违法的状态，就变成他的权利。就我们现在像我们在解决的公有市场的问题就是如此，以前占用公有的地，然后临时市场，结果变成搞到后来变成政府必须拿钱去退场还不退场，就这种问题我们要好好的解决，这是一个部分，但这个需要讨论。那至于您提到的停车的问题，确实我们在美岛沿线我们讨论出来，就是店家其实最抗胜的每次反映的就是停车的问题。但我们也仔细跟同仁做过讨论，就您至于您讲到就是说中央公园是不是能够建地下停车场这件事，我想可能公务局来谈论比较好，因为我想到那里面的参天大树要移开，我的头都痛了，就是这到底要怎么可能啊，这个我觉得这要讨论。不过我跟您说明一下，就是我们元月份在美丽岛大道就中央公园对面那一个街廓其实引了一个展览来，就是泰迪熊的展览。我们有跟店家讲，我们还是希望说那个地方的气氛先活络起来，那交通问题我们要解决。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希望未来可以设法解决遮阳的问题，就遮阳的问题如果能够处理，这要解决。第三个我要就是我们实真的有去现场讨论，也有去第三个就是高雄市的车流速度最快的地方很可能是中央公园那一段中山路，那段的那个车速非常的快，所以可能要有一些简单的街道家具来建立安全感。好了，我想说这个几个题目我们会来一并来处理，尽快把这事情做好。好，谢谢周，休息10分钟。